身体的所有作用，包括六识，都是心的工具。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、意都只是心的工具，六识的作用都来自于心。我们眼睛看到的东西或者是像一个人死的时候，他在活的时候，他眼睛、耳朵、鼻子都好好的啊。那为什么一个人走的时候、往生的时候，你们讲什么话，他听不到了，眼睛也看不到了？为什么？因为那是眼睛、鼻子这些就是你的心的工具嘛。你的眼睛、耳朵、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、意，这是你的心的工具啦。所以你耳朵听的声音，来自你眼睛看的东西，都是你的心。你的心在听，你的眼睛在看。眼睛、耳朵只是它的工具而已啦，来自于你的很冷啦，这光线很光啦，很亮啦，我觉得很舒服啦，怎么样的，你一切的感受都是你的心，没有一样离开你的心。所以你说心法界有多么大啊，那也是你的心的感受呢。因为每一个人心不一样，所以感受也许就会有所不同啦。反正就是离不开你的心。色声香味触法都因心的运作而能够有所感觉，因为眼耳鼻舌身意，所以我们能够感受世界。这一切感受来自于心，也因心，所以我们对世界的看法与认知才能成型。十方新闻胡嘉轩、曾千俊高雄采访报道。